一人一粒就好，好不好？头家一宣布，镜头一粒一百，大秀被开始。现场等待真久的婆婆妈妈，就以上紧的速度，将所有镜头都秒杀完毕。这是第三工业区一间制造床单、床被工厂，每年冬天都会举办的年终大秀杯。因为现场所卖都是业者代理制作国外的大牌子，以及百货公司的名牌货，并拢总以一折到五折不等价钱来清仓大拍卖，因此吸引到真侪民众，头早七点就来排队抢买。七点，哎，来这边上。要煎炒，要我两倍。因为我们百货公司专柜，我们都有啊，但是以我们嘛，应该有一些嘛是一折、两折、三折哈、啊、都有的。啊，正常品嘛，甚至于到四折五折，我们都有，但是比市面上嘛，一定便宜很多的。另外，业者为着回馈乡亲，也特别捐出真大批米皮、木炭等物品，提供六个爱心花来做冬令救济，希望抛砖引玉，让这些家庭在寒冷冬天也会当感受暖暖的人情。我们需求户如果有增加啦，那你请告诉我，因为我们嘛真的是发挥小小的力量而已哈、哦，其实也不足其果啦啊、哦。这个床单、床被年终大秀杯，就一直到礼拜十一号为止，想要抢便宜的民众，卡手就要紧啦。记者金鸿山采访报道。